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。的双胞胎们有着同样的长相，却有不一样的个性。弟弟从小立志读书赚大钱，哥哥就是不喜欢读书。怎么那么难呢？接着呢，哥哥在散步的时候遇到了一位流氓，于是就在一些因缘机会下就结识了。喂，你怎么走的呢？看，你打我！有事情？他好像厉害。哎，你很强嘛？啊，当我小弟要不要？我回家先问我妈。之后，老大带他的爸爸兄弟买了一些土产带回去，孝顺自己的阿公。到了。来了，再给我你。人来就好啊，安尼好。哎呀，你大鸡。嘿嘿。好，来，来，几好啊？几好呀 ，OK 啊。啊，你会刮无哈？哦，关系。穿较济迄些哦，穿较少迄些怎啊？地下学校老板向老大说明，现在还有一单继续还没讨完。郑姐，讲有欠无？我这边还有一张要考的，够几丢啊？来弟啊，一套钱。哦，老大。而弟弟长大后事业并不顺利，在一间小公司里面当员工，但弟弟公司老板跑去跟地下女郎借钱，进而还不出钱而跑路。我跟你们讲一件事，我们公司其实已经面临财务危机了。啊，我在外面借了一笔钱，多少钱？大概50吧。啊，好多。现在，那我们以后还有饭吃吗？我明天来公司。啊，那怎么了？稍微一会儿。我们自己保重。走掉了啊！我们现在还要明天怎么办？哦，你们的头家呢？走掉了。走去哪？那不好意思啊，那你们两个要各种走一趟了哈。怎么了？来呀！没有怎么办啊？后来因为弟弟的老板欠下巨款，而员工们被抓走，弟弟跟久久不见的哥哥相认而回忆从前。快点啊！这东西哪里的？快点！老大，人都到来了。你们知道你们老板欠多少吗50块。 50块，50块都还不出来。你们做什么的？怎么是你？怎么是你？回到从前。阿公，因为什么？啊？因为什么？啊，妈去哪里好啊？要滚了哈。好。哎，阿公，加只挂啦，来，加班哦。哦，你嘛是，你好。
得当，我得当。来呢。我，拍谁？你讲，这恁哦，是咧哦，哇，继续讲。我好吃哈。好吃。而弟弟不知道的是，其实哥哥都默默地在照顾阿公，反而是弟弟因为太忙而疏忽了阿公。最后阿公出来解释。现在混成这样，读书没什么用嘛？啊，你把阿公顾到哪里去了？我真去找他都找不到他哎。阿公，阿公，阿公怎么在这里？阿公在这啊。恁两个卖吵，阿公就在这啊。什么时候把他接过来的？你连我接他过来你都不知道啊？还在那边跟我吵。你卖吵，这几年哦，拢是哥哥在甲我照顾啦。阿兄你较大，你较让弟弟一个，吼。可能是我错怪你。那你头发怎么烫成这样？这不是重点。来，公司现在归你管，以后赚钱，钱还我。好，你当老板，我们平起平坐。最终，老板被员工们举发而被逮捕归案。请问刷压榨员工？请问还钱吗？为什么这样子啊？不要！